各位点轮师，现在时间已经9点了哈，那我们开始来诵经。那麻烦各位前贤把麦克风关掉。那后学来今天学习导读，我们现在就开始了哦。开经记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。心不见，邪邪无为闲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觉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蕴浮盈空去来，三毒水泡悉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比业。若将狂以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沉沙绝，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气，劫后空空大天。无罪乎？无损益，极昧性中莫问命。彼来曾经未曾谋，今日分明悉剖析。谁无念？谁无生？肉食无生，无不生。唤起机关，牧人问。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事大，莫把捉。极昧性中随影着，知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圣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觉根源佛所运。斋月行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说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灰色。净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净理太辩不难，水中作业真捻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则同游涅盘路。摇骨神清风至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可称贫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礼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真。无价真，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节不通心地应。上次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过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挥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下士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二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污善之事。不因上棒起厌亲，而表无生持忍力。中一通，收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佛不畏收，百兽闻之皆恼类。相向奔波失切微，天龙即听声熏夜。
游江海，涉山川，行思访道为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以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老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忍辱仙。起回生，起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遁入悟了无生，疑之荣辱何忧喜？日升山，自然若。晨饮睡长，幽睡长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切忌安居时潇洒。节寂了，不施功。一切有为法不同。自相不施生天府，犹如养剑射虚空。视力尽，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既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接。江夜照，松风吹，踊跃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知心地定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旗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彪形稀世除，如来宝藏心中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。波澜盈彻周沙界，万象生罗影现中。一颗炎光辉内外，或达空，波因果。茫茫荡荡遭殃祸，气有浊空并亦然。还如睥睨而投河，舍妄心起真理。其舍之心成巧为，邪人不了用修行。真诚任结将为主，神法财昧功德。莫不由失心意事，是以禅门了却心。遁入无生之见力，大丈夫秉慧见。般若空虚金刚愿，非但空吹外道心。早晨破却天魔胆，正法雷击华骨。不持银溪洒甘露，龙象触踏任无边。三圣五性皆醒悟，雪山回逆更无杂。存出醍醐我常纳，一性圆通一切性。一法遍含一切法，一叶普现一切水。一切水业一叶色，知佛法身入我性。我性同共如来河，一地具足一切地。非色非心非行业，弹指圆成8万门。刹那灭却三取劫，一切事迹非事迹。一无凝结合交涉，不可毁不可占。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经不可见，岂不得舍不得？不可得中怎么得？莫时收，收时没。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力。后是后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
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，见法从立中直。明明活至潮汐寺，第一家舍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，法东流入楚楚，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一天下闻，或人得道何穷事？真不立忘本空，有无既浅不空空。20空门言不着，一性如来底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横过尽除光始现，心华双旺性极真。皆末法20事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气盛眼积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之如来顿教门，混不昧词令蛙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厌数更何人？更有人亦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事，意密深沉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有，走兽飞禽皆掩泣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佛。若是也甘执法王，100年妖怪悉开口。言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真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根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草诗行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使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结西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众性学错知节，不达如来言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一小孩，空前纸上生死劫。子子为业往施功，根净法中悉内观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为了应须还自在。积洪王善不能参，并益一王真得酬。在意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已经在。狮子佛无畏收，身皆懵懂顽皮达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犯淫杀，或灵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鹤入消霜鞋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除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魂骨脆身未执筹，一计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竭此如意，尽受之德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卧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严明终不失。日可能
夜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收。象驾真龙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计策？大象不游以兔径，大物不积以小节。莫将管见傍苍苍，为了乌金为金绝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灰轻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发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眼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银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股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粉圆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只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秦岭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无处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。扯举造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家祥云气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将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令记下身，收服南阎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，阿弥陀佛，10叩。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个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王正二。姓氏洪之庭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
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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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感